装品就放咧，快速的把咧给溶解。那咧到最后咧，是不是咱爱较修的这个过程，咱一定要有成功。所以咧，咱每一天拢有一个新循环。那新循环就是什么？把单个块给变化，那个做麻烦，什么不停你变，什么把单个块变，因为咧顽劣的生活，咱有些做大个。愿力嘛，咱讲愿力，然后愿呢，你乃咱乃借进行的借心的法力的能力，那你还自然而然能够水到渠成啊。哦，所以呢，那我透过法系，那我怎样？那我是刚刚一样行会，哦，其实呢，那是七条魔力会，还是咱的借心灵神，我拢是透过了，有那的借法系，有那的借修行，化着自己，给咱一块到行。所以咱嘛是爱经过看，看做一个时间较慢嘞，咱才有发现着，咱是出世，咱来让你过程当中来发现尘缘而来，那种愿力，尘缘而来。所以坚持透过学习呢，那来让了解着咱每届规矩是条深入感化嘞，坚持落去呢，到最后拢有成嘞，干嘛？他是讲。学习呢，那我管这个会，那你看了这会，那我管这个会呢，那你看一看，那你干嘛不要不进？那么承担责任，那么我管这个会呢，那你投入不够，使命再生的时候，那你出兵展现的时候，那么我管这个时候，那你不够圆满。所以呢，以后呢，你公司呢是一个开眼界的公司。所以呢，我都有听到一种跑马拉松的比赛，然后在跑马拉松比赛选手一定要有一个目标，不管你是要走半马，是要走全马，21公里还是42公里，不管，咱要有一个目标。不然困难会感觉哪？无哪无呢？反正我无要比赛，咱要有一个目标，意思是同款的。所以呢，行动呢是做很难下的一个决定，按过呢剩下的就只是坚持。我那坚持到最好，坚持到最好，那不容易。按过呢，天有善愿，天必从之。那老节省完呢，咱上天呢给咱帮助。所以呢，冰天时阵，你要玩时阵，伊就先是用动力，用动力。按过不明理的人在疗愈的时候，他的内心是一种。动力跟压力就来自于跟道别力，所以呢，空树反共，人人同道，非道同人，非道同人。那每一个人都有条，性灵神不赶快的借怜悯，是看咱这块的愿不愿意把它下个愿力，愿不愿意。所以呢，你这咱咧看完，行使那些愿力的这过程当中呢。那让小的那个力量，那呢对当他吼给咱母亲的这个他亲戚，那无按本来的无这力量，那你心脏的这个管理的时阵，那我发现了，要出国开封，做在真人叫出国开封，他们的怨很大，所以呢教授的这个困难性，因为异国的这个房间，无办法的这个房间